煎包应该是我这10几年以来吃过的最佳。来的时候呢，就听说这家店排队特别夸张，朋友就说，就像你们武汉的养老院一样的，来必须排队，所以尽早去，早上7点钟就过来了。这个队看上去还好哈，我估计20分钟能吃到，试试看值不值得。好，下一个呗。怎么会给你点吃？22块钱16个饺子。我来是吧？来那个16个。哎，我拿盘子装吗？这不是我的吧？好，下一位。我16个，我在这里吃，然后一个豆腐脑，一个吃豆腐。沙家水饺23。好，下一位。28块。据说呢，这一家的话，它有2种辣酱，一定要用这2种辣酱掺在一起，效果最好。我还以为是莲子，我觉得哎呀，好实惠啊，原来是汤圆。然后呢，像这么讲一下哈，它这个辣酱真的是出乎意料的咸，还有这个咸菜就是太咸了，这不算缺点，就大家我们下次规避掉就好了。以我的口味，我觉得蘸点醋也就 OK 了，或者说呢点一点点那个酱，拿着那个就把它冲一下，桂花汤圆，这应该是今日最佳。里面给了红糖，给了桂花，有汤圆，里面有花生啊，红豆，非常棒。饺子，它很奇怪，它那个调味，我们通常那个饺子一般都是调的是这种香葱味的，它这个蒜味很重，里面其实肉馅里面有葱，但它蒜味这么重，我不太理解哈。饺子还可以，但是没有说好到了那种把特别深的印象那种，因为它有一个问题在哪里呢？它不是那个就是一边现包这边现煎的，当然我也可以理解，就是我小时候我在景德镇看过很多家，在景德镇有个大家族啊，据说他们家兄弟姐妹是8个还是9个，然后这兄弟姐妹一个人开了一家那个店，整个景德镇全部是做这个煎饺的。他在店里面就是这样的，人非常夸张，5、6个人包，然后一个人煎，一个人买票。听说他这一块如果要就是那个现包现煎的话，我估计可能这么多人坐在这里包可能来得及。以不是现包现煎的角度来讲，它这个饺子处理水平已经相当高了。在武汉不现在也有一个那个牌子叫肥酥锅贴吧，跟它相比，其实肥酥的调味应该还比它强那么一丢丢，性价比也比它好那一点。但肥酥的问题是什么？因为它毕竟是配送的嘛，它在那个饺子皮就特别捏扯在那个过程中，它那个皮往往它那个地方就脱水脱的太厉害了，就像回升的很厉害。看到了吧？这个就说3天了。点评上其实说这里最好的是大背头，但是由于我们那个朋友楚楚说呢，一定推荐我们要去杨记。为了不伤害楚楚的感情，所以我们还是去吃杨记吧。包10个饺子，不12个饺子。这是豆腐脑是甜的咸的？都有，一个甜一个咸。啊，一个甜的一个咸的呗。对吧？这个煎饺的样子太熟悉了，我现在几乎可以断言，我从小吃到大的景德镇那几家那个煎饺的话，它来源应该是从安徽，应该是合肥那边过去的，太像了，包括这个碟子，包括这个辣酱，一模一样。今天这煎包太优秀了，应该是我这4年吃过最好的。第一步，它底部这个地方很好，煎的足够酥中脆。第二，它的面团这一块，你就能很清楚的吃出来这种老面这种香气，而它这个非常鲜。这个包子在这个品类里面，我觉得近乎完美。要香菜啊，对，5万块钱。